秋天是我最喜欢的季节，它没有冬天的严肃和夏天的张狂。周六也是我最喜欢的日子，身体和心灵必须有一个在路上。早上9点，没有父母催促起床，没有很烦很吵的唠叨，泡上一杯咖啡，开启一天的美好心情。给植物浇浇水，来喝水啊，也不忘给自己的心灵浇浇水，读一本好书，当一个白日梦想家。嗯，奶瓶线条浓墨重彩，伴随着那些光影，透视好像没有画好，明暗交接线也差一点。谁来去和梵高和莫奈来一场艺术碰撞。下午带着狗狗出去散步，久居城市的人类不能和大自然太疏远，看一部电影，过一场别人的人生。晚安，自己。我死了。休息是什么最重要呢？休息。很困了。上厕所了，溜溜去，溜溜去。来，妈给你做饭啊。原来地不拖会脏，吃完饭的碗筷不会自己变干净，衣服洗完还要晾，这些以前都是妈妈帮我做的。